首先来介绍一下自己。那我是 Ken， 然后我原本的职业是厨师，然后就我不是很喜欢讲话。那为什么会来这边？我也不知道，反正我就上来了这样。那我目前在湖北红宝石担任工程师。对，好，好，好，董导先。好，然后就先来介绍一下背景，就是因为我是转职，然后我现在任职刚满两年，那前一年半呢，我接手维护一个快要十年的案子这样，然后现在刚脱离他的魔掌，然后就是回头看一下，就是发现说如果我之前如果早点知道像 Legacy Code 这些，它里面就是在旧专案里面遇到这些 Legacy Code 的处理方式的话，这样回去回头想想，你会发现之前这一年半应该会轻松很多很多这样。那今天的内容呢，主要是希望可以帮助，就是像我一样之前可能就是没有经验，然后刚踏入这个产业，然后如果又刚好接手一个充满Legacy Code 的案子的话，希望今天的内容可以帮助到他。那今天分享的内容的观点或做法，都是我个人的一个个人的想法，所以大家可以多多包涵。好，那这就大概是今天的内容。那一开始就是会探讨一下，就是 Legacy Code 是什么，然后中间会分享一下，就是我在专案里面遇到的一些例子，然后最后再做一个总结。好，那首先就是 Legacy Code 到底是什么东西？那我们先看一下，就是因为我们修改程式嘛，大概就是这三种情境，就是可能有新的 feature 啊，然后要修正 bug， 再来就可能是优化或重构这样，才会去动到它的程式码。那通常就是我们做这些事，新增 feature 或是修改 bug， 我们就可能下面被遮到了，下面那个字是新的行为，然后就是那个橘色的部分，通常是我们会修改是小部分啦。那我们通常就是在完成新行为的修改或是新增之后，我们通常会希望之前的那些行为不要被我们影响到，这就是我们的希望嘛。那我个人的理解是这样，就是写 code 就像是假设今天有 spec， 我们要对程式码去做修改，我们就是把一个知识去写到程式码里面。你先跳起来找，反正就是程式码里面这样子。然后至于说之后我可能离开维护这段 code 了，那下一个人要怎么从同样的地方去理解我理解这段知识，因为我写就是我的思路和他的思路可能是不一样，但是我写的方式他不可能看得懂，不一定看得懂，不一定看得懂。对，那 Legacy Code 到底是什么呢？那我这边有列举四项，就是我在网络上搜寻到的描述。对，然后一个就是没有测试，然后第二个工程师害怕修改的，然后第三个是没有文件，第四个就是别人写的就是，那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就是我个人理解就是没有测试和测试没有测试没有文件，它本身就是一个阻碍下一个人去理解你写的这段 code 的一个情境。对，然后你会觉得别人写的程式码是 legacy code， 就是代表说你看不懂，就觉得说是烂 code 啊这样，但是不是别人写的，我们之后再谈谈。那
就是这三点，就是一、三、四这三点，可能就会造成第二点。第二点是结果，就是光能就看到这段烂扣就不想改啊，是吧？它就是这就是一个结果啦，这样子。好，那我们现在就看就是我的案例分享。那第一个就是很长很长的方法这样。那我就是在维护之前那个案子里面看到蛮多这样子的 mess up， 就比较夸张的，我遇过最多的大概就是300多行的这样。那我不知道还没有其他有遇过更长的，但我个人就觉得这种 mess up 目前我觉得很麻烦，就是很麻烦，但是没有说到最难，但是就是非常非常不想处理这种东西。对，然后可以看一下，我大概觉得的解决方法。那第一步大概就是，因为我们要修改扣，总是会就是接到一个修改的 spec 嘛，就去找要在哪里修改。那我们第一步就先找到，要从这个很长很长的 method 里面去找到一个地方去修改。首先就是要寻找，然后我会觉得说就是把这段区块嘛，把它抽出来，建立新的方法，然后之后就是在这个巨大的 mess 里面，就是不断的做这种事情，做这种事情，就是最后把它重构成一个人看得懂的 mess 这样子，然后最后就再去修改，就是先重构再修改的意思。我个人是觉得这样比较比较简单，但是是需要时间的啦，这样。那用讲的不太清楚，我就写了一个范例。那因为我想到什么范例，所以我就是在吃饭的时候想的这样。然后这个范例主要大概就是因为我在吃麦当劳，对。然后我就写了一个我们点餐嘛，点餐就是会有主餐、配餐、饮料啊。那假设说我们现在想要改变薯条的制作过程这样，那我就把薯条制作过程可能用code解释一下这样，然后主要就是拿马铃薯嘛，然后切成条状啊，然后要炸两次啊，第二次要抢酥这样子。哦，没有没有，就是偏题了，对，那我们是要讲code好，然后我们首先找到我们要改的区块嘛 ，OK。然后主要大概看得出来，这边就是在做薯条的过程。那我们就要把这边抽成新的 method 这样。那我可能就会把它抽成一个叫 generate French bread 的 method 这样。然后我把它抽成 method， 然后再把它放回原本的地方，这样就会变得我觉得比较好懂这样。那继续抽的话，就可以把配餐的部分再抽成一个 method。然后最后再把它替换成 generate side dish， 然后把 order 传进去，这样子我觉得就可以让原本的 generate set 少了很多行，但你又能理解这行到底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区块是什么意思。那你之后假如说你又要修改French fries 或者是其他配餐之类的，你找到这个地方就很容易理解说，我就是在这边改。那刚刚的 case 是就是很正常嘛，不然就是有测试的 case， 然后就是你没有什么顾忌啊，就想怎么改就怎么改，反正你改错了测试会喷错嘛。那就是没有测试的 case 是我比较常遇到的，对。那没有测试其实也跟刚刚的做法没有差太多，但基本上就是要多一个步骤，就是你每抽一个 method， 你就要再多加测，帮他多写测试，等于说就是你每抽一个小区块，你就要把它抽出来，对这个区块去做测试，这样你就不必一次把两三百行的 code 写测试啦，就是我觉得两三百行的 code。很光从你从第一行看到50行，我就快忘记第一行来做什么了。我怎么可能说我要一次写300行的测试？所以我觉得这样的做法比较安全嘛，比较安全也比较好懂，比较容易去对
这个方法去把它做测试覆盖的行为这样。那基本上就是刚刚的东西，然后最后再帮它加个测试。那如果就是等于在如果就是之后就是重复这样的步骤，最后就会最后就有办法可以把这个measure全部把它测试写完。那最后你之后要再做修改的话，你就不要不怕说，我可能改错了，改了这个地方对了，但是其他地方被你改烂这样。好，然后这又是另一个情境，也是之前很常遇到。那我们都知道说我们要修改一个地方嘛，通常会开出一个 spec 让你知道说要修改什么东西，但因为你是接手别人留下来的 code， 那这时候他之前的人没有写测试，然后他又没有留下文件，这个时候怎么办？就你根本就不知道现在现存的 code 到底是正确的，是 bug 还是 feature 啊？但是现在客人使用者都已经把这个东西当成 feature 了，对，那他这时候又要修改，那怎么办？那这边是我的处理的步骤了。那主要是我首先会去跟客户，就是开需求的人，去厘清 spec， 然后厘清 spec 之后，就是之后就是跟处理没测试的 case 一样的行为。然后你重构完之后啊，我个人是会再把重构，就是比较冷，因为你重构完，你已经理解完这段 code 了，你知道这段 code 在做什么了，我会再拿去跟客户确认一次，因为有时候啦，就是客户搞不好都不清楚他以前开了什么 spec， 所以我们再把这段 code 拿去跟他比对一下，确定他们真正想要的东西之后，我们再进行修改，这样我个人是觉得比较安全。好，然后又是另一个 case， 也是同样的 case， 但这次就是没有时间啊，就是客户很常提出这种算不合理的需求嘛，就是他又希望这段 code 很难改，但是他又希望你，我今天给你需求，我明天就要上线这种的需求，然后就会有这样的 case， 那要怎么处理？处理方式第一，但是进行尝试一下说跟客户告知说很难，不太行，没办法做出这种事情，没有办法达成他的需求啊，就是会需要合理的时程才有办法进行安全的修改。那如果客户接受的话，那当然我们就按照处理第二个就是没有测试的可以进行处理就好，但是通常他呀不会同意这样，所以就会有一个妥协的方式。就是我们先跟他讲风险，然后我们只针对，就是我们刚才的例子，就是薯条的制作过程，我们就只把那段抽出来，然后只写那段测试，然后这样就修改完就直接让这个东西上线，但因为我没有先告诉他，我们没有办法保证。其他的地方不受破坏，但这是他们要的，因为他们就是没有时间，又想要赶快上线，也只能有这种结果，然后就会很忙乱的赶快修完，然后之后只能祈祷啊，就因为我也不知道其他地方会不会坏，因为没有测试，所以可见测试的重要是蛮，测试是非常重要的这样子。然后这也是我依赖，这也是我就是在这一年半就是遇到比较多不好处理的 code， 然后我举一个比较简单的例子，然后也是实际上遇到的这样。然后可以看一下这个 code 基本上就是在 controller， 然后在某个 action 里面你可能会 call 一个service object 这样子。然后我遇到的是他直接把整个 controller 传进去，然后我会不知道说他到底要什么东西，然后我可以看一下 controller 里面到底是什么，就是根本就不知道里面有什么东西，就是很多很多，因为我们之前是用Ruby 2.3.7， 这时候我去
看那个 controller 的那个 self 那个是什么东西，就是会扣出来一大堆有的没的。然后我看 67好像就只有德莱银行什么什么 controller 而已这样，但是就是他这样子传进去，你根本就不知道他到底要什么东西。就然后如果之后他里面的那个 service object 他里面又扣了其他的 service object， 然后他又依 controller 他依他传进去的 controller 去做其他的 message 开发，再传进去一层一层的话，你之后要修改，你会怎么讲？你会非常的花费时间去厘清每个 service object 它到底需要什么东西。那刚刚的 case 就是之后去修改完以后，就是发现它可能就只是需要某个 ID 找出来的某个物件而已，然后就会很傻眼这样，说为什么他当初要把它全部传进去？那我刚进专案的时候不知道，我也是学了他做，然后之后就被 review 一番之后才知道这是错的这样。好，然后就是这个 case 也是之前蛮常遇到的，那到现在也是。到现在也是偶尔会发生啊，就是会有同样的逻辑出现在程式码里面，然后可能之前、欸、这个蛮常发生，就是原因是可能我已经做好 generate French fries 的这个方法，可能就放在 model 里面，但是如果就别人其他人修改之前没有去找到这个方法或不知道的话，他就会在写同样的逻辑在其他地方。我觉得这个很难避免，就是要避免就是真的要很细心，就是要很清楚很清楚这个专案的 code 这样。然后就是这个方法，哎呀，这个 case 怎么说也没有什么解决办法，我觉得就是要细心，我主要觉得就是要细心这样。OK， 然后就总结了，就是，我个人认为啊 ，legacy code 基本上就是没有测试上没有文件，我个人是非常的认同，因为就是我在这一年半之内遇到的 case 几乎都是这两个 case 的综合体，在家没有时间，对，然后令工程师害怕的 code。我个人也算是认同，因为就是看到你真的也不会想要去改它，但又不得不去面对它，因为现在是你 hold 的。然后别人写的 code 的话，我个人是稍稍的不认同，因为前面你可能都会觉得看到这某段 code， 你会觉得干是什么烂 code， 然后但是你过可能半年之后，你看到的时候，你会去查到底是谁写的。后来你点开就会发现是自己，就之后就不太敢说直接骂，就会觉得就会先收敛一下，这样先去看一下到底是谁写的。然后我个人是觉得面对 legacy code 的心态是，就是要勇敢去面对它，就是但是还是要害怕它哦。就是我觉得你如果都不怕它，都随便改随便，就是都没有任何的考虑的话，就直接去改它的话。就会很容易爆炸，就是你的那个应用程式就很容易爆炸，东爆一块，西爆一块这样子。然后我个人是觉得，就是你可能看到这段 code 不太好，是谁写的？我觉得就是个人不要去埋怨对方，因为他很可能也是在非常高压的状况下去写这段 code 的。那他也不得不做出这样的决定，所以，以现在我们在 hold 这段 code 的状况下，可以设身处地的帮他考量一下，但说不定他不是这样的 case， 但我觉得这样想对自己的心情比较好，然后也比较愿意去修改这段 code 这样。OK， 那我就结束了。那有没有？对，要发问或是要分享。就问一下，最高，就是，
可以，那就直接讲。没有没有。那我说，像是你刚刚说可能会有重复的程式码这一段，假如说你今天如果是一个听力的话，你就觉得这样的事情要怎么样去防范它再不发生？我的想法想说，是不是有机会从模组化开始？那可能有部分的服务，像是你刚才讲那段逻辑，它或许在它归在某一个 module 里面。那我们透过这样模组化的方式，是不是有机会说，你今天要使用服务的听力的会去做 code review 的同时，有可能会去问说，是否可以一些从这样的 module 里面寻找类似的服务去做这样子。没有我的额外一个想法，想说是有机会通过这种方式。那再来说，第二个说，我想询问说，你在做切服务的时候，有没有一个准则？就比如说，什么样的符合什么样的机器之后，你们启蒙说就把它切换做一个方法。因为我这边也常在做重构的工作，我在这个上面会有一些意见，想说你们一些比较好的建议。第一个的问题是，就是模组化嘛，模组化的话，因为我觉得是接手案子的人可能看那个 team 的那个替换率高不高，然后如果替换率高，就通常新进来工程师可能就会，他可能就不会很细心，就是他可能也不知道有那个地方，就是他可能也不知道有 module 这样，然后他就会再写一段同样的 code。那我觉得这时候就很吃 review 的人这样，因为那个 review 的人要够对这个程式码够熟，但就是通常好像 review 的人都很忙这样，我不确定。那我个人的话，模组化我觉得一定要做，就放就是那种逻辑就是要集中放在 module 或者 module 里面。那我觉得个人就是细心加比如说要细心吧，但就要有够熟的人去帮忙互相，比如我觉得这比较重要。然后第二个是切服务嘛，切服务就是要切方法，因为刚刚我们结束有说到，怎么把它分离嘛？对对对对，分离的准则，我觉得这比较看个人的看法，就是假设说我今天就是薯条的制作逻辑。因为我写 code 的时候就会写完，我都会想一下说，如果别人来看这张 code， 他看不看得懂？然后我觉得这要看每个人的准则，因为我觉得这也是很吃就是 member 之间 review 互相 review 自己的，互相对方review 对方的 code， 然后给建议。因为我觉得我看得懂这段 code， 但是其他人不一定觉得，所以我自己很难做到说，我觉得我写的这段 code 别人一定看不懂，然后就把它切除。我觉得这个也是很需要，团队成员之间互相去看。那我自己个人大概怎么讲？我觉得这个假设就是做薯条这段过程，我觉得它可以被浓缩成一句话，我就会把它说成一句话。我就会假设我们 service object 嘛，我们都会有 perform 的方法，我会把所有的东西都写在那个 perform 的方法里面。我会让它像文章，一句话一句话去描述我要做的事情。主要这样问的原因是因为在切方法的准则上面，我自己在开发上可能会碰上测试的问题。问你怎么切，然后你想到他们在做怎么测试的？对 unit test 的测试的时候，你的复杂度跟比较好测，对，所以才会想说你准则上可能会有。没有，当然，我觉得这个是每一个人的想法都很，没有说有一个唯一准则。想说，如果有你的方法，可以怎么讲？这样子。怎么测试的？怎么测试？等一下，是有什么情境不好测试的？有些因为我们 unit test 很难达到一点之类，那如果说在这种状况下切得太细，会测到死。哦，测到死吗？对，切得太粗就会变成不好测。对，就像刚说两三百分之中，所以说，那我觉得就是如果以测试地方
觉得就是以测试，诶，那个什么，从测试开始开发那个叫什么 ？TDD， 就是先写测试，然后再开始做后面后续的开发嘛。因为我觉得测试如果就是已经那个方法已经大到说你很难测试，你就会想办法去切它了。所以我好像是讲人话吧，但我觉得就是很看情境，就是我觉得那这个方法我已经没办法对它做测试，我就会去切它。分享一下，其实刚刚看讲的很对，就是说如果你一句话没办法描述它，就代表你的测试肯定学太多。对，你肯定学太多，你可能什么条件下，然后这个东西要发生什么条件下，什么东西，就代表你已经没办法一句话就说明它。所以如果你能够一句话说明它，就代表你这个情境或者是要测试的东西已经很明确。可是只要你的条件一多，就代表其实你那个逻辑可能可以再想看，可以再尽量一句话把它表达出来。当你的条件越多的时候，就代表你的情境太复杂，就代表你可能在想看有没有更好的表达逻辑。对，我个人会是这样猜测试的。哦，还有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用 business logic 去为单位去做测试。然后他刚才讲那个东西其实有点像是那个 Google Cup 的 ABC size。如果你的东西很容易被 ABC size， 那就是表示你要乖乖的猜方法。但是猜的方法不代表你就一定每个方法都一定要测，因为方法之间是有彼此相连。所以你应该是要有 BC 大群的方面去出发去做 test， 我自己是这样觉得。好，那请问还有没有其他人有什么问题想要讨论？如果没有的话，那大家可以再休息十几分钟。下一场的议程是2:50。然后再讲 Herbal Learning。